冷若冰霜，很有原则。他不吃热的食物，有好胃口，但永远只吃8分饱，而且讨厌别人靠得太近，也不喜欢经常被打扰。可不要违背这些原则哦，要不然呢，他会花大钱抗议。啊，你在干嘛？我说的是电冰箱。照顾冰箱有原则，省电又省钱。